然后我们是本身是吃素的人啊，我会希望说尽量吃比较，因为我们平常摄取就很简单，那我希望说我们所吃的东西呢能够越单纯越不会给身体负担，那越好。所以我就开始想说，那我就要去寻找自然天然的仙草。结果我整个网络上一直搜寻搜寻，所查到的每一个人他都把他的秘方写出来，可是里面还是都有添加物。因为添加物包括吉利汀、吉利丁哦，或者吉利汀那个，其实那也是化学合成的东西。网络上一直搜寻，我想说我一定要找一个真的很古法而且很天然，完全没有添加的。所以我在网络上差不多 Google 找了六页吧，终于看到陈柏如记者所放上去的一篇报道哈，他有 MV， 所以我就赶。很认真的看，那后来就是看的时候呢就发现说，哎，那我一定要找机会来拜访这一位这位达人。那我说你可以跟我他的电话吗？他说可以啊，然后他就促成我的这一趟姻缘成熟，就是因为有跟刘老师接触到，那所以我们就是今天就是专程来跟那个我们的仙草达人来学怎么样制作仙草。天然的，完全没有添加的仙草。啊，真欢迎恁大家来阮家佚佗，我十二万分的欢喜啦！哇，谢谢你，谢谢你。啊，就是讲这仙草吼，阮以前拢去山顶吼野生的，啊，烤转来种。啊，即摆若去山顶拢烤无啊，因为吼拢全迄地草侪吼已经拢无啊。啊，就是正经阮烤转来种，啊，正经的吼，啊，即个人。哎，会使挂的时阵，我就甲伊挂起晒，那好天时候晒晒五天。那世界真美。啊，这夹的就是土嘛，咱伫土边种伫土的，啊，咱就甲伊洗吼，遐土吼捞下清气安尼。啊，爱吼要互澹，啊，咱咧留啊个烂嘞吼，伊个土就会捞起。哦。嘿。所以它嘛是土掉土。嘿。土要较伊，啊，就安尼个烂烂。买这干嘛呀？买这唔免。过这面，头较有迄土质吼，安尼用土来落去啊，安尼。大姐，你较早捌看过这仙草无？没看过，第一次看到。捌食过仙草？嘿，有吃过，可是没有看过草长什么样子。这第一次接触啊？是。什么感觉？什么感觉啊？很新鲜。你今仔学会当会想要家己做无？会，一定会啊！吼。会。哦。因为很自然。而且是那个什么，就是古老的那一种方式，现在已经学不到了。它七分哈，七分啊，六分多哩。我超爱个金条八分啦。我爱先体会哦。你较薄一些。你较薄，较薄先。是不是自己上好倒吗？自己上好倒起来。唔免，这你个用安尼。安尼就会倒啊。所以以前我们都没有用过这个。所以用这就是爱安尼一鼎这大鼎，咱哪有这大鼎？所以你们要取那个量来做。对，我们就少量的做啊。不简单嘞。你看，依照做木器火一定不够辛苦。这个要煮多久？哦，这哦，这爱控制四五点钟。四五。啊，伊咧煮的当中，敢爱搅拌呐，还是？哎呦，爱搁吼煮煮嘞吼，才互伊去掀掀掀，搁来爱用蒸时甲冰嘞，互过冰。有时啊，有煮这边，有时啊煮那边，安尼。就是规个拢爱均匀。嘿嘿，对。啊，阮都拢控家己食安尼啦，啊，都有当时啊看看啊，厝边啊啦，也是朋友来吼，啊，都摕一下互伊安尼。是有一个讲法，就讲，差不多你讲是三项合作伙嘛吼，啊有的是讲吼，你是三项合作伙先是够行过嘛，有行过，啊有的是讲唔免阁行过，吼啊，就互伊静置一天一夜，啊起来时伊就自动的凝结。合作伙落去行过起来吼，这个物件较袂臭酸，哦，较袂害，较袂害，对，因为咱拢无下迄款化学物件啦吼，啊是讲。要互伊讲安尼物件较袂害，防腐剂咱拢无下啊，咱就是爱安尼才较好看。我很厉害吗？厉害。真的吗？师姐，你知道这个地瓜跟仙草会结在一起？没有听过，我还是第一次听的。没有浓度啊，浓度还没出来。你怎么知道？看这样啊，轻轻啊。对不对？达人说的吗？达人有介绍，我有记起来。嗯。今晚你看。浓度。对啊。浓度还不够。无哥哥。对啊，一共爱哥哥，做起来才会成功。
师兄，你今仔来看人做前草，你有啥物感动无？真感动。这较早吼，看老一辈咧做啊吼，我家己的三姊嘛，安做几落十年，啊，我干那伫边啊，囡仔时代干伫边啊，尔干那安尼，看一个看一个，啊，就有通食吼。唔知讲这做这是这种的功夫，真好。搁刷落去做起来，拢纯自然的，天然的。即卖外口食的吼，根本就无安尼做法。即款做法吼，实在会用利用。去约侪人诶啦！哎，春姐姐，这是安怎着爱甲迄糜停起来？哦，要爱伊迄个糜啊，迄暗迄个、迄个淀，亲像淀粉诶意思啦，吼。啊，这含含迄个番薯签汤类吼，啊，才会。才落去结合，才落去嘿，落去夹起来安尼。是，啊，所以伊诶步骤着是爱先甲糜煮好，煮好了着是甲伊诶迄糜。捡起来，嘿嘿，好。廖老师回田中，你会不会也想要做？会，可是我不太有把握能做得起来。为什么？因为这个功夫哈，它的量还有很难去抓好，最主要还有时间那个耐心，还有这个是很不容易掌控的。不过我更想要把今天看到的跟我学生讲，然后因为我有个学生，他妈妈是做仙草。可是他们做的那个方式是比较现代化的，那如果能把这个做仙草的方式跟我那学生讲，然后请他妈妈也把它学起来，我想可能可以利益更多人。春姐姐，啊，这是安怎爱搁改地瓜？哦，啊，就是要番薯签根哦，烂吼，啊，要爱伊内底遐个成分遐淀粉啦。所以就一定要经过这个程序。好，安尼甲捏起来。啊，过来，过来就是遐个汤，啊，甲含暗的汤，啊，甲含迄个青草，啊，甲做伙落去夹安尼。啊，出来了，这材料要安怎？这若骨力会使含粉落去，哪会做包？哦，搁使利用就对啦，哦，很简单。剩遐呢？这样子行起来差不多剩一半，一半的水量，无够。好。到外高啊。好香哦。即马过来就是让伊摇滚，啊，就那个硬硬的，一微一微安尼，一微一微，就是放在那个容器里面，让它自己凝固了。收获收获满满，觉得来的非常值得。我今天很感动。这边又来这里，过来这里。等一下，陈记者以为你很感动呢，你很痛哭流涕吗？安尼好啊，啊这泡吼万请用，莫逐位拢用泡吼，较水吼，是，就是上面会比较漂亮。嗯。这样就完成了。这青草要食吼，会好食，就是爱糖吼，爱炒，啊用碟刷，啊落鼎吼落炒。鼎无水哦，啊落去炒，炒到差不多一半熟的时阵啊吼，啊莫装油安尼，啊就家己透一个水落去，啊互伊在遐滚，慢慢啊火哦滚，了伊遐内底遐糖就全融化的，迄蓝青草吼才有好食。